赶快来关心的是，在这一次呢，伦敦奥运射箭队被看好，起码可以拿到一面以上的奖牌。虽然有一些选手年纪很轻，不过他们的经验也很足够，看起来还是希望很大。百步穿杨，命中靶心，代表我国参加奥运射箭比赛的男子三剑客郭振维、王振邦、陈佑成，站在射箭场上，个个眼神坚定，气势沉稳。女将们也毫不逊色，才19岁的谭雅婷和林佳恩，以及22岁的雷千莹，第一次取得奥运参赛资格。尽管年纪轻轻，却都是身经好几次国际赛洗礼的出色好手。这是台湾自2004年雅典奥运以来，连续第三届取得男女各三人参赛的满额门票。教练信心满满。目前我们中华代表队其实在世界上的排名已经排在前8。我在观察我们的选手心理特质特别强，只要我们表现正常的话，要拿一面奖牌的话，大概是依照这几年的比赛的那个来观察，应该是有非常有机会。男子选手老将戴新秀王振邦3度进军奥运，从15岁开始，王振邦就是中华射箭代表队的要角。2002年釜山亚运开启了他璀璨的运动生涯，两面亚运银牌，一面奥运铜牌，战绩辉煌。雅典奥运射箭队夺下团体银牌，阿邦回国时还受到乡亲还有学弟妹热烈欢迎，当年真的非常风光。夹着这样的气势再战2008年的北京奥运，没想到竟然败给乌克兰，无缘进军4强。那一场败仗，阿邦哭了。尤其是王振邦哦，我们在这边看到他不断的似乎是在擦眼泪哦，其实相当的难过，因为其实我们的实力呢，以上一届雅典奥运来讲的话是拿到了银牌哦，这一次其实相当有机会。这还不是阿邦最大的失落，2010年肩膀的伤势让他根本无法参加广州亚运，因为阿邦连弓都举不起来。沉寂了2年，阿邦一边疗伤一边反省，咬牙苦撑再练习。这次的奥运比赛可是在最后6月底的资格赛中才好不容易补上门票，能够再次取得奥运资格，王振邦很珍惜。我觉得劲敌，与其说别人好的，不如我觉得劲敌应该是在于自己吧。对一个选手能够参加到第3次奥运，其实是一个不同的意义。第二次参赛奥运的郭振维，由于参赛经验丰富，2008年体能与技术自认调整得不错，信心满满，却是铩羽而归，很可惜。这次他着重激励训练，但最重要的还是调整心态。可能就是刚好到那时候太想拼了吧，就反正让自己绑手绑脚，没有发挥得很好。那这次可能就跟自己讲，就是平常心。射箭新秀辈出，男选手陈佑成、女选手谭雅婷、林佳恩、雷千莹，虽说是第一次征战奥运，不过之前国际赛已经磨练出大将的气势。不管奥运前面的什么比赛吧，我觉得就是每一场比赛都很重要，就是一种经验。不管是初次征战还是期盼重返荣耀，这支3男3女的坚强射箭团队将带着国人的期待，发挥长期磨练的实力，射出台湾的骄傲。